Hello，大家好。那么接下来为大家展示最新的未来即将要上线的初装啊。那么这个攻击物理被动这物理攻击这边呢变了一个隐星，也就是那个残暴之力啊，残暴之力变成了隐星，因为它的样子很像那谁啊。然后它的这个伤害跟属性变化上是没有任何改动的啊，没有任何改动就不多说了，只是图标换了一下，你懂的啊。那么重点是要看一下辅助这里新出的装备，学识宝石加5%的移速300块。如果自己的经验或经济是乙方最低，每3秒会额外获得5点经验和金币，或金币啊，也就是说只可以获得一样，你的金币最低就获得金币，经验最低就获得经验。那么奔狼图腾和敬畏荣耀人是一样的，我就不多说了。主要是之前还多了一个这种东西啊，这种东西就是。它升级之前的多出来的一点属性而已啊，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啊，都差不多，就是它升级之前的一个小件。重点说这两个极隐和救赎之翼啊。凤鸣指环除了有学识宝石的这个被动之外啊，还有加500点最大生命和移速。那么升满之后呢，都是一样的，固定属性是一样的，1000点生命，10点移速是一样的啊。那么奉献也是一样的啊。基本奉献也是一样的，只有这个敬畏荣耀啊，不对，敬畏荣耀所有的全是一样的啊，所有的全是一样，只有这个奔狼图腾没有这个奉献的这个被动啊，是它这个有一个奔狼号令60秒增加这个51%移速，这个是已经有的就不多说了，主要是这个极隐跟救赎啊。那么凤鸣呢，可以60秒 CD。强化周围所有友方英雄输出使其在5秒下次普通攻击造成额外300+英雄等级乘30点法律伤害。那么升满的是500+英雄等级乘50点法律伤害。也就是说，你开启之后，你这边所有的队友4个人，包括你自己啊，不过包括你自己不知道，他是强化所有友方英雄，包括你不知道啊。你这边4个队友所有全部都会被强化，那么下一次攻击会多出大概打掉2格血的伤害，500+英雄等级乘50，15级乘五啊，要不得525，725+500点，1250的这个伤害，1格半血左右啊，所有英雄可以提前打出1格半血的这个伤害。那么风之轻语唯一主动救援60秒 CD，立即为周围血量最低的。友方英雄啊，提供一个吸收500+英雄等级乘50的这个护盾，并为其提升15点速度，15%，持续3秒啊。也就是说，他升满之后呢，可以提供一个2000多血左右的护盾啊，并且加30%的移动速度。这个就是专门救 ADC 用的一个东西啊。那么只可以一个，立即为周围血量最低的友方英雄，包括自己啊，包括自己。提升一个护盾，而且可以加这个移动速度，就相当于那个什么东西啊，就相当于那个什么东西，就撸啊撸那个什么啊，这些东西你们都懂的，其实就是参照那个东西做的啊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未来辅助的发育经济情况会更好，像现在辅助就特别尴尬，你基本上就起到一个 ADC 一死，或者说你们这边输出一死，你这个废人啊。的这种窘境，你有了这些东西之后呢，可以更加体现出你玩辅助的价值和这个位置存在的作用啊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游戏越来越平衡了。以前是刺客联盟啊，是刺客荣耀，现在呢是辅助 ADC 啊，法师啊，战士荣耀了啊，已经没有刺客啥屁事了啊。好，那么。基本就这样的，那么打野移动防御法术这边没有任何改动啊，重点是辅助。那么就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没点击的订阅走下，有啥问题的可以关注下新浪微博，在我微博下面留言啊，有免费的礼物的可以刷上。那么感谢各位小伙伴们的耐心观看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